所以一定要给大家去讲一讲这个夏季，就是春季这个过敏、风蛰伤的过敏、药物过敏、花粉过敏、食物过敏，它会有什么情况？比如说风蛰伤的轻度的呢，我们遮一下红肿，这个问题不大，怕什么呢？怕全身这种皮疹，遮了一下大疹子出来了，皮疹出现了，或者吃药出现这种皮疹，伴着心慌憋气，轻度的有点喉咙发紧，或者一过性黑蒙都要小心，因为过敏性休克短时间会要命的，它会导致我们喉头水肿窒息死亡的，可能短短几分钟人就没了。所以出现这种咱们别说堵没事儿，别堵，你可能大多数都没事儿，赶上有事儿呢，一次可能就是要命的。所以当吃食物啊，或者说蜜蜂蛰了、花粉了，还有一些昆虫的叮咬之后，出现这种大片皮疹，出现疹子的痒，这就要小心了。再加上说嗓子发紧、心慌憋气，或者异位性黑蒙、大便失禁，哪个医院近就去哪个医院。还有一个是急性喉炎，那最近呼吸道感染的也多，刚才我们老师也说了，呼吸道感染是比较多的，跟我们的春季啊那个都有关系。那孩子咳嗽出现什么样的症状要小心，这我也见到大批样的。如果说孩子咳嗽很正常的咳嗽无所谓，但是孩子如果咳嗽出现这种犬吠一样，就小狗叫一样，或者拉句丝儿丝儿，说明他的气道已经变窄了，已经有水肿了。那如果一点一点发展，可能也是喉头水肿窒息的，啊，或者我们成人也一样，突然间的急性喉炎，因为什么原因导致一醒了，一起床之后，你说话都说不出来了，要小心是急性喉炎，这个也要赶紧去医院的，啊，这种情况是很快会要命的，对于那个孩子来说，而且是很常见。